嘿，各位，三六它又出问题了。没错，又出问题了。二手老车就是这样，除非你把它大翻新，不然问题永远有抓不完的一天。这次是引擎方面的问题，尤其在冷车的时候特别明显。先来发动给你们听一下。现在还是冷车的状态下。没错，就有这个嘎啦嘎啦的声音，而且其实还蛮大声的。现在冷车怠速1000转左右，然后小踩一下，我不知道这样收音能不能收到，可是我这里这样听是蛮明显的。嘎，这样。现在水温过半了，还是一样会有这个声音。到前面去了。而且转速都没有很高哦，大概1000出头转就会有声音了。这个声音很明显是从前面传出来的。不过 M42这颗引擎的构造很简单。前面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东西，所以我觉得应该跟正时链条有关系。这是 M42的前面，曲轴透过链条带动2只凸轮轴，在链条的两侧分别有2片导链滑板，而且在排气侧有个控制链条松紧的张紧器。张紧器就是一个油压顶杆，打开张紧器之后，顶杆会被里面的油压往外推。往外推之后，顶到导链滑板，让链条维持一定的紧度。但是因为时间久、里程高，张紧器的油压也会慢慢的失效，导致滑板不能紧贴着链条，所以链条就会松，转起来就会左右摆动。所以刚刚听到的那个声音，就是链条摆动的时候打到滑板的声音。一般这种情况下，会把张紧器、链条、滑板一起换新，但是这样换下来，光是材料钱就可以买半颗引擎了，所以我决定先把张紧器换掉，再做打算。
把它拆下来了。这个东西叫做正时链条的张紧器，顾名思义，它是把正时链条撑紧用的。像现在这颗引擎上面是没有张紧器的状况，因为张紧器已经被我拿下来了嘛。那张紧器的长短为什么会影响到正时链条呢？主要是这边，注意看链条这边，链条的侧边。我现在把张紧器插回去，哦，链条这边顶紧了，然后把张紧器拿出来，它就松了。张紧器就是在调整正时链条的松紧度。正常来说，它是很紧的，因为如果松的话，它有可能会跳齿。然而，久而久之，根据驾驶的习惯不一样，然后引擎的里程如果又高的话，这个张紧器久来它一定会失效，它的长度就会没这么长。这个是旧的，这个是我后来买新的。新的这一支原本是缩进去的啊，像这样，像这样。可是我已经把它弹开来了，一样 M42用的，长度就有差，差了一截，所以我觉得会造成那个啦啦啦的声音，就是因为张紧器它张紧的效果不好，它没办法撑得这么开，所以导致说正时链条磨到旁边的正时滑板，因为它不够长了嘛，不够长，内链就没有这么紧。那你在吹油门的时候，链条跟正时滑板之间在那边震动，在那边摩擦，产生那个啦啦啦的声音。所以现在如果换成新的链条张紧器，一样这样装进去之后，把它锁紧，因为它的长度比较长嘛，相对的内链它就会顶的比较紧，顶的比较紧之后，内链跟旁边的滑板就不会有间隙，那这样应该就可以把那个啦啦啦的问题解决。因为我这台车先来表头上面是33万公里啊，可是这个问题应该不是现在才发生的。我也是无意间在冷车的时候，因为平常有热车的习惯，在冷车的时候想说，吹一下油门，然后踩一下，怎么会有这么奇怪的声音？我才觉得会是它的问题。因为其实这个问题可大可小啊。假如说现在这个换完，因为它这个比较长嘛，这个换完没有声音了。那就代表说，还 OK， 还撑得下去。假如说换完了之后还是不行，还是有这个状况的话，那就连旁边的正时导板，然后正时链条，整组都要一起换掉。那如果继续用这颗张紧器，就当做不知道继续这样开的话，它可能那个声音会越来越大，甚至在热车的时候，因为现在冷车才有声音，热车不会有嘛。甚至于在热车的时候，因为它间隙变大了。所以还是会有那个声音存在，可是那个声音除了很吵很恼人以外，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正时链条是带动凸轮轴的齿轮嘛。那假如说今天链条越来越松，越来越松，它跟齿轮之间的间隙越来越大，越来越大，到最后面就会跟我们脚踏车链条太松一样，它会绕链。脚踏车绕链没差嘛，这个绕链关系着引擎进排气。气门控制的时间，因为它就是连着凸轮轴嘛，所以假如说跳1尺，就等于是说你正时跑掉1尺。如果幸运的话，你气门没事，这颗引擎就还好，还能用。如果不幸运的话，你的气门歪掉，那你就只能换一个上座。而且这个引擎这么便宜，干脆换一个引擎比较实在啦。所以我这次会先换看看新的张紧器，如果有效，那就继续用；如果没效，那就开到这个引擎坏掉，再换一颗引擎。OK， 现在鸟盖，然后高压线跟旁边的一些盖子，我都已经把它清洁过了。还有本体上面鸟盖的这个结合面啊，我已经全部都清理过了。现在摸起来是干的，如果摸起来是有一点油油的，就比较有漏油的风险。
哦，对，一般正常来说啊，在换完鸟盖垫片之后，像这个地方，它之前有旧垫片的痕迹嘛，正常来说都要把它弄平，看用小秃刀啊，或是细的砂纸，把这个凹凸不平的地方磨掉。可是就像我之前说的嘛，投资这个引擎的经济效益已经不大了，所以我就只是把表面清洁过，然后就给它盖上去了。其实一般来说，装这个张紧器，不拆上面的鸟盖也是可以，因为拆装其实都在旁边嘛。张紧器的位置就在这个引擎的左侧，只要拆一颗19号的螺母，这里它就拆得到了。所以如果只要单换这个的话，把这个19号拆开，这个就拿得到了。但是我为了确保说，这样装进去之后，它有确实的顶到链条，有没有？像这样就有顶到，有顶紧，这样子我会比较安心一点啦。毕竟如果鸟盖盖着，我把张紧器塞进来之后，没有看到里面的状况，我会比较不放心一点。像这样有确实顶到之后，就直接把它的螺母锁紧，锁紧之后，张紧器就这样换完了。所以，假如说你要单换张紧器的话，其实19号拔开，然后把旧的张紧器拿出来，新的装上去，再把它锁紧，这样就好了。我只是为了预防说它可能会有没有顶紧，再来就是旧的张紧器拆掉之后，因为链条是松的嘛，所以我绑这2个束带，把链条跟凸轮轴的齿轮绑在一起，以免它真的不小心有转到曲轴忽里啊，还是怎样，不小心跳了1尺了，然后我不知道，鸟盖盖上去之后发现，车子不顺了。如果再衰一点，可能凸轮轴一转就打到气门了，气门就动到活塞就歪掉了。所以我还是用这种比较保险的方式，就是鸟盖先起来，然后把内链固定起来，再换张紧器。OK， 好，现在是冷车的状态，在车内没有听到明显的异音了。先到外面来，现在还是冷车哦。耶，异音没了，所以就是那个张紧器，它里面的弹簧，因为久了之后松掉了，导致它的那个链条啊没办法撑得很紧，因为那个张紧器松掉了嘛，链条跟旁边的那个内链排骨吹油门的时候导致震动。摩擦到的声音，所以就嘎这样。现在换了新的张紧器之后，链条撑紧了，间隙没有了，所以吹起来就不会有再有那个嘎的声音。然后刚刚第一次装好之后发不起来，是因为我的点火线圈接错了。那个时候拆下来的时候我没有注意到，它的顺序不是1、2、3、4。虽然气缸上面的
点火线圈，这个线上面是写1、2、3、4没错，可是接到这边来，这边的顺序不是1、2、3、4，是4、1、2、3，所以这个点火线圈它是对应第4缸，对应第1缸，对应第2缸，对应第3缸。拆的时候我没有注意，所以发的时候非常难发不起来，还有困扰了好久，以为是我证实动到了还是怎么样，担心了很久。最后这边慢慢试出来，点火线圈的顺序就是4、1、2、3。下次拆的时候一定要记得要做记号，不然会真的会被自己吓死。好，现在车热了，怠速也掉下来了。我们来去外面听一下。声音不见了，问题解决。OK， 那这次36换张力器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一样，有任何问题、任何想法都欢迎在底下留言，我看到都会回复。希望你们喜欢今天的影片。I'm working. See you.